我告诉你，今天只要让我踏出这一步，我绝对会让你后悔一辈子。不要走啦，不要为了这么一点点小事就发脾气嘛，都是我不好，留下来啦。我不走，单归你哦，等你继续气死我。哎呦，都是我的错嘛，再给我一次机会啦。给你机会哦，机会。我想想，如果你能猜出这个前者和钮是哪个部位，我就不走。哦，这是小黄瓜。你答对了，我就不走啦，耶！